一下雨，我跟你说，这顶上就一层小白雾，咋刮你刮不掉。一开始我以为是霜，打暖风吹啥也不当事，后来说是油膜。哎呀，来了一瓶车补泡沫清洗剂，咱们给它安排上看看啥样啊？这油膜是哪来的啊？就是你在后边跑，你前面那个车尾气里边就含有这个油膜，尾气当中就含有油啊，喷到你这顶上就形成这油膜，是肉眼不可见。哎呀，愁死我了！给你带个小棉擦，哎，就这么的给它严呐，连盐带磨呀。这层小油膜相当影响心情的，影响视线，影响驾驶安全。就咱们都给它来一遍啊！给它研磨，研磨的作用就是将油膜彻底粉碎。哎，你发现一个事儿啊，你看没着？我研磨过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特别干净，没研磨过这个位置啊，有水珠，你看着？好了啊，这是研磨过的啊，没研磨过的，试一下这个，再来这个，好，停，把车闭了，把那烧车浆闭了，瞅啊。这顶上现在一点水都没有啊，有水吗？没有，是没有水。看这上啊，全是水珠子啊，看着，全是水珠子，这顶上全是水珠子吧？再看这个，看着，这就没打磨过的，啊，真实实测啊。OK， 好了，烧，我觉得效果是相当不错。需要的啊，可以点击下方链接带块小擦布，然后啊，大家怎么使呢？找个背阴地上喷完以后，搁它研完以后，一定要及时用高压水枪呲掉啊。反正我认为效果不错啊，需要的点击下方链接。